烟火好漂亮，我们去看看吧。根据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33条第四项规定，骑行电动二轮车误闯高速公路以及快速道路，将处3000元以上6000元以下罚锾。你们骑微型电动车，这些道路都不能上去哦。骑微型电动车不上国道或快速道路，安全有保障。